Once upon a time, there was a little girl. She had a dream, but... 唉，第一次去欧洲，梦想太大，背包太小，好苦恼。哎，你的行李呢？哈哈，太太已经帮我传本本啦。我们要连住两晚奥地利最美小镇哈尔斯塔特。连住两晚？怎么可能？那里旺季一房难求哎。这就是太平洋的本事啦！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。巴利亚圆舞曲《德奥传奇之旅》，深入哈尔斯塔特世界遗产小镇，独家安排湖区酒店连泊两晚。清晨小船摇橹，此中有争议，欲辩已忘言。哈尔斯塔特是世界最古老的产盐区，我们将搭乘溜滑梯直趋岩洞，一探7000年盐矿传奇。紧接着要带大家来到德国三宝巡礼：海德堡、大学城、梅尔斯堡湖畔古城，以及罗滕堡中世纪小镇。红瓦石墙、木古街屋，记载了老市长豪饮旧城的英勇事迹。德国的地名中，堡指的是堡垒，个个都是身经百战的历史要塞呢。而真正的城堡新天鹅堡，你一定不陌生。迪士尼童话的城堡原型，流传国王路德维希二世的故事，旷世巨作打造绝美宫殿，国王本人却无福消受呢。接着我们以阿尔卑斯为圆心，一票玩四国，亲至德国楚格峰，澳洲雪峰宁静光芒，探访瑞士莱茵瀑布，欧陆第一瀑豪情万丈，到法国斯特拉斯堡，迷走欧洲十字路口，昔日辉煌，以及奥地利的萨尔兹堡，高唱真善美哆瑞咪，小心别踩到遗落满地的音符哦。再品尝德奥美食，猪脚香肠、马铃薯球不稀奇。我们为您精选莫扎特的最爱，萨尔兹堡千年彼得餐厅，亲吻雪白三峰舒芙蕾，柔滑绵密如初恋，以及德国人的骄傲 HB 皇家啤酒屋。宫廷御用酿酒厂，500年隽永长存，香醇干烈，令不是酒的列宁也疯狂。特别安排入住法兰克福与贝加斯登凯宾斯基酒店，百年淬炼的贵族风范，荣膺欧洲之最。你可以散策都市花园，寻一处静谧，或在阿尔卑斯山路露天泳池，聆听清风旷野的天籁之音。刚刚我们看到路德维希二世跟新天鹅堡的故事，那你知道他爷爷路德维希一世跟德国又什么渊源呢？这个听起来案情不单纯呢。欲知详情，让我们一起前进德南，巴伐利亚传奇之旅尽在太平洋。